发动机啊，最大的噪音。这个噪音是特斯拉的通病啊，主要原因是由于前面的那个冷仪器啊脏了之后，引起温度过高，造成风扇高速运转引起的。这个问题我们修了很多了啊。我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喜欢买特斯拉，它有什么过人之处吗？然后现在我们就把它拆开给大家看一看啊。拆之前先把这个卫生做一下，先把这个空调那个风口堵起来。这个车虽然只跑了5万多公里，但是还是蛮脏的呀。我们在拆之前还是把压力先测一下啊，要用事实说话，用数据说话啊。你看这空调的压力已经有20个压力了啊。如果长期高压，压缩机是会体现损坏的，而且这个风扇长期处于高速，它也会体现损坏的。其实这个问题很简单了，只把这个黑罩子拆开就可以看到问题所在了啊。这里可以安个发动机来着，这大个位置，这当然婚车的，看到没有？到时你结婚的时候不要用这个车啊。学完特斯拉的兄弟们，你们看过来啊，这个空调的排水管就不能设计长一点的吗？啊，不能把它导出来吗？这到时候流到这电池包里面去了，多少有点影响嘛。这不是我们今天搞的重点，重点搞这里。我把这个冷仪器的固定螺丝拆一下，让它那个有点间隙。我好拿那个黑罩子，卡得太死了。它那个黑罩子密封的特别严，说明它设计的紧凑啊。那有车没有这么紧凑啊？紧凑为什么还进东西呢？把它系一下，免得把东西搞垮了。为什么呢？来野鸡巴了。你看这脏不脏？这整个全部护湿了，这看这里面这能散热吗？你看这缝里面还有这么多这，它怎么散热啊？堵得死死的。它不是有罩子吗？这个罩子总感觉有问题。它从这里进风是不是啊？风里面肯定有杂质的呀。进来之后就到这上面来了。加上这两边对吧，跟冷仪器封得死死的，这脏东西往哪里出去啊？出不去啊。所以时间长了就把这边护死了呀。再加上那这个是个斜的。它为了应该是增加前备箱的空间吧，把它搞斜了，斜了之后就刚好是顶上去了。像传统是垂直的，垂直有可能还往下落，是不是？反正我感觉需要改进。兄弟们觉得要不要改进了？但是前备箱更重要啊，大的前备箱好卖。特斯拉会不会起诉你？你说的不好，跟我没关系啊，都你说的。所以说这个特斯拉看似很大的问题，其实就是由于前面这脏的东西引起的啊。现在把卫生一做就 OK 了。送给你。好，谢谢。可做棉被。杂质已经吹干净了啊，再用水清洗一道啊。你们干不干净？反正是没东西。哎呦我操！这个东西看不顺眼，太脏了。洗得干净吧？现在装回原位啊，看效果。这空调已经打开了啊，现在温度只有5度啊。然后这个压力也正常了，刚才是接近20个，现在基本上10个了啊。你看这压缩机多干净，风扇跟没有开是一样的，这才是电车该有的样子嘛。兄弟们，如果说你们有开这同款车型的，时间长了之后，记得把前面清洗一下呀，要不然时间长了，压缩机负荷大了，压缩机容易损坏呀，又得损失一笔不小的费用哦。这期就到此了，拜拜了。